过举杯痛饮之外庆功酒，潇洒的坐上马背向威虎山小路走，君子在此立誓真诚绝不回头，直到弹尽粮绝也绝不会轻易收手。我曾在你面前断言，这世界身怀绝技人都值得被时刻关注，他们选择了别人不敢选择路，怀揣着不同的目的，你我共同呼吸，却拥有不可一世的勇气，不会躲避度过每一个昼夜的更替。这世界没你想的那么完美，被天降降的大人压住也没机会还嘴，但他未曾让我害怕，熬过了阴险狡诈，也看破了种种迹象，一想被掩盖住的赢家。我等待人生命的辉煌，披荆斩棘击败凶神恶煞的小人，市场战争被我战胜，片刻缓神变得重生。如果你真的那么有骨气，你就该去完成属于你自己应有使命。我是单枪匹马梁子荣，横刀向天笑谈四通，不畏惧任何艰难险阻，拳头握紧在空中，笑我冲动思想空洞，整天静坐这些白日梦，行如风坐如钟，伴我同行。